难道说大神搁这儿忙活半天，这几个窟窿就白砸了吗？根据之前检测的线缆长度以及现场实际情况来看，这个沙发的后边它可能还有点奥秘呀。那咱们就把这个沙发往前挪一点。当咱们看到这个沙发后面的时候，发现这好像被人捷足先登了。我靠了！那看来之前已经有前辈来砸过了。刚才我说，我说这个长度它就有点不对劲儿。来这测吧。这还被人收拾过，这是电管，它砸的不对，搁这儿指定也砸了，搁这块儿也定位了，没定准。这跳吗？位置不对，要是50的话，应该是在这条线上。空的。这不就空的吗？对。这裂还有这小裂缝，就是这儿。是这样。都空，你看看这边也空啊。但这块的比较明显啊。定一下。看之前找人砸了没砸对。这块有信号，但是信号很弱呀。换一个装备吧。因为这边的预埋管道呢，它有点深，咱们的小绿呢探测距离达不到，所以呢信号非常弱。现在咱们有请小绿他大哥大绿登场。你没说吗？我没砸之前我就跟你说了，因为咱们手里边都有这种图纸。这个图，你这个房子的图吧，就这2种，一种是直来的，一种是过去的。为啥说我砸之前我一直测长啊？他有可能入户现在就在那儿，那个才是真正的入户。不是，他是转跳是正常的，这边房子没有媒体线，是这样的。接好线后，咱们打开巡线仪，开始巡线。咱们找了一处信号较强的位置，然后给它标记起来。墙面简单做一下防护，然后呢就准备啪啪啪。大哥，搞定！这回来看一下吧，这波定位没毛病啊，准了。就是里边这个大水泥呀，可能还得再挖一挖。哎呦我操！这单子，这回这线找着了，好吗？这么来的。对，这回你拉吧。对，动了，来，我往回拉。动了，这回动了。这回这2头的线终于它都能拉得动了，那接下来就好办了，直接就能旧线带新线呐，上来就是一阵收了。那来吧，给它绑上，绑好之后别忘了用胶布给它缠吧。哎，这回呢，你看这它不就走了吗？这你看大神穿线那必须它得是收啊。现在这个光纤线就已经成功的穿到了沙发的后边了。这回呢，咱们再来到客厅这边，就这么一滴溜，哎，出来了。这它不就来了吗？最后再把这根光纤线给它顺到下边的底盒，这不就欧了吗？这活干的一波好几折呀，实在是太难了。新缝穿进来，先到这儿，搁这儿折了个个儿。折到这儿，可是又折到这儿，哎呦我天哪，这一路太坎坷了。虽然说这一路挺坎坷，但是呢，结果是好的。这完成度一下就90%以上了，就差这最后一嘚瑟了，把这个光纤头子给它接上。接完之后呢，再把这个闪闪亮给它打上，因为全程都是大神自己穿的线，这个线路情况呢还是比较有底儿的。看到这个红光打过来之后呢，那基本上就是没啥问题了。那这回客户就能正常办理宽带了，那本期线路故障也就处理完毕了。
活干完了，雨也停了，咱们要抓紧时间赶往下一家了。沈阳地区专业穿线了啊，穿线穿的真牛逼。